本来还以为男主是大英雄呢，哪知道现在倒成了人人喊打的老鼠。倒带到昨天，男主还在图书馆安安静静的翻书呢，突然一道光闪，他就到了这个奇怪的世界。一群信徒跪在前面，满怀希望的望着他，想让他来救世。男主四下一看，嘿，除了他就3个人，自己的右手上还多了个盾牌。信徒们让他们4个勇者去见国王，到时候就能明白是怎么回事。路上，男主人看周围的景色，宅男本色全露无遗，这让其他3个人马上看出来了，原来他就是个乡巴佬。他们4个勇者一见国王，本来正准备自我介绍，男主就觉得气氛不对劲儿。轮到他自我介绍的时候，国王好像根本没把他放在眼里。即使这样，男主也没生气，他开始明白自己被召唤到这儿的原因。原来有个叫做浪潮的东西正威胁着这个世界，而下一次浪潮来袭的时间只剩不到1个月了。预言说要聚集枪、剑、弓、盾4位勇者的力量，他们才能解救世界。国王是因为这个才召唤他们的。勇者们听完国王的话，并没有表现出想象中的豪情壮志。这时男主才明白，在这个世界，他们就像是游戏里的角色，有属性点，还得打怪升级才能变强。本想他们4个人一起组队提升实力，谁知道接下来听到了更糟糕的消息，因为传说中的武器互不兼容，他们只能各自单独去历练。国王说今晚先歇着，明儿给你们分配小弟。回房后，4个人围坐在一块聊天，聊着聊着，大家都发现了，大家居然是从不同的时空来的，互相知道的东西都不一样。最倒霉的就是男主对这个异世界的规则一窍不通，因此他们之间的隔阂越来越深。其他3人都看不上男主这个防守型的盾，强勇还跟男主说这里盾就是弟弟。男主虽然内心一片绝望，但他迅速调整了心态，队里你们不敢挑的怪我来挑，队里你们扛不住的伤害我来扛。愿望是好的，但第2天分队的时候，男主才发现12个小弟没人愿意跟他，就因为他是个盾。昨天还一起的3个伙伴，现在也是你推我，我推你，没人肯帮忙。正在这时，一位大美女站出来了，说她愿意加入男主的队伍。男主心里那叫一个乐开了花。国王看到这一幕，在分钱的时候也多给了男主一些。看着这么直爽又好看的女伙伴，男主发誓要守护好她。首战他们直奔武器店，但更加悲催的事情发生了。系统提示男主除了盾，别的武器都别想装备。男主实在没办法，只好加强防御，就买了一身顶级锁子甲，还跟老板砍了砍价，给女伴也搞了一身最好的装备。那晚他们点了蜡烛，享用了晚餐。他想聊点人生深度的话题，但他却没兴趣。男主头也不回就睡了，梦里还想着美好的明天。睁眼一看，身边装备和钱全不见。更倒霉的是，还被士兵给逮了。一到皇宫，他感觉到满满的敌意，是那女人给他设了个局。男主瞥了一眼枪勇那身亮晃晃的锁子甲，脑子里一闪，他们俩肯定是串通好的。他说啥都没用，没人给他机会。这时候男主真是怒从心头起，感觉就因为自己是个盾，被这帮人瞧不起。他终于看清了这些人的真面目，决定再不跟他们混在一起。一气之下，他把所有钱都扔了，决心和这帮人划清界限。他决定了，以后的路要自己走。武器店老板本想训训那个调戏小妹妹的坏小子，但从男主眼里，他看到了别的东西，那是一股不服输的劲儿。老板止住了男主，递给他一件披风，当做道别的礼物。虽然只值5个铜板，但对男主来说那是暖意。草地上到处都是魔物，他们围着男主转，好像在嘲笑他，让他火大。他使出浑身解数也伤不到那些小魔物。男主虽然心里委屈，但经过1夜的战斗，好歹升到了2级。面对这些小魔物，他突然有了灵感，看来镇上卖起了货。但东西一摆出来，店长那贪婪的真面目就露出来了。别人2样东西换1铜币，到他这儿得堆出这么一大堆，才值那么点。男主决定展示下自己的手段，让他们知道盾用不是好惹的。经过武器店时，他把刚挣到手的5铜币还给那位好心的武器店老板，善有善报嘛。走进森林，男主发现了熟悉的植物，就用盾试了试，看能有啥效果。结果盾牌不仅升级了，还获得了继承能力，盾变成了叶子形状，能从植物里提取精华。凭借这一本事，男主在药草店换了不少金币，总算是有点积蓄。自从那次被陷害后，他吃啥都觉得没味道了。3个看他有钱的地痞想过来找他的麻烦，以为他容易欺负呢，结果一交手就把男主收拾了。混混刚被打发，后边又来人了，一个做奴隶生意的家伙。他找到了男主，跟他说能提供各种奴隶，帮他补上战力上的短板。在这世界上，除了人类，还有亚人和兽人都能被当作奴隶卖，他们身上有遗咒，主人换了也不会反叛。这正合男主人的心意，他已经不再相信任何人了。没杀气的男主只好先挑战斗力不行的亚人。他看到那个老是咳嗽的浣熊妹子，没多想，男主就决定把她买下来，用自己的血和符文做了个组合，这女孩就成了他的奴隶，能看到他的所有属性了。交了钱，男主带着受伤的小雅走了，去武器店用剩下的6银币给了小雅买了套装备。看小雅可怜兮兮的样子，男主的第一命令是去杀魔物。他自己不会攻击，想让小雅成为他的剑，但这对弱小的姑娘来说，哪怕有奴隶符文在，他也得费好大劲儿才能干到一只魔物。男主没想到的是，他居然也能获得经验。他从老板那儿才明白，只要是自己的下属就能得到经验。小雅当打手的生活开始了，在这个世界的不公中，小雅第一次感到了快乐。男主没像以前的主人那样虐待她，亚人进不去的饭馆，男主也带她进去，看到别人吃啥，他也给他来一份。日子一天天过，很单纯。男主负责吸引怪物，他就负责干掉他们。在一起的
的日子里，小雅知道男主是谁，这让她想起了小时候父母的话，盾之勇者对亚人特别好。小雅就记住了主人的名字，岩谷尚文。小雅晚上又做噩梦了，梦见了第一波浪潮的怪物，还有他爸妈挺身而出为了保护他牺牲的情景。这梦每晚都吓醒他，为此男主每天都守着他。钱慢慢多了起来，男主给小雅买了新的装备，还跟着武器店老板的建议，他们去了个新村子挣钱。听说那矿场的矿石不错，只是周围有魔物，想着能挣更多，他们就去了矿场。挖矿的时候，男主注意到小雅不对劲儿，是那突然冒出来的魔物勾起了他心里的恐惧。在那关键时刻，男主又一次带小雅跳水了。那熟悉的情景让小雅吐露了梦里的事。男主终于懂了半夜哭嚎的原因，可问题没结束，魔物还在那，男主只能选择战斗。新的浪潮快来了，如果小雅帮不上忙，他们都得死。但男主打魔物时，小雅就呆住了，男主的血顺着肩膀流到地上，小雅还是一动不动。就算有奴隶符文，恐惧还是让小雅僵硬。看着本能后退的小雅，男主让她自己逃，他要为她争取活下去的机会。直到那一刻，小雅发现男主和当年保护她的爸妈背影那么相似，那些记忆在小雅眼前闪过。她不想再失去爱的人，她拿起刀没恐惧了，一刀划开了魔物。两人合作无间，小雅终于把那魔物砍翻在地。大伙儿都在算着买卖划不划算。就在矿场的最后一周，男主的技能解锁了一大堆，对盾牌的了解也深入了不少。最厉害的是小萝莉，不害怕战斗了，变身成了大萝莉，这操作牛的我都服了。但男主这货是真主角，完全没赶到萝莉妹子，现在的魅力不得了，买东西不仅省心，还送货上门呢。小雅在男主眼里就跟个管家似的，吃穿住行全得他操心，男主自己都觉得成了傀儡，旁人看着都羡慕的不行，土猪拱白菜的心情。小雅特意显摆自己长大了，硬是不肯吃儿童套餐。男主看他那样，就觉得他在成熟。刚拿到定做装备的男主在镇上利用盾牌查出了浪潮来袭的准确时间，偏偏又碰上了其他3个勇者。男主本不想理他们，正要走，结果枪勇又开始逗小萝莉。枪勇那张讨厌的脸，男主只好咬牙忍了。夜里，小雅好奇男主的事，但他欲言又止的，他机智的保持了沉默。第二波浪潮马上就要来了，钟声一响，天就红了。男主他们传送到了浪潮底下，魔物像蝗虫一样遮天蔽日，从天而降。信号弹虽然提前放了，但人类军队根本守不住每一个地方。男主带着小雅赶紧去帮邻村，面对各种各样的魔物，男主为了保全大伙，一个人顶着盾牌扛下所有攻击。真正的勇士就怕不了考验，在那残酷的浪潮战斗里，那些脆不禁风的谣言就烟消云散了。村民们亲眼见到是谁顶着盾牌保护着他们，保卫他们的家园，抵挡着魔物的侵袭。最好的时机往往是最少的。男主还没意识到自己刚才的勇敢其实激发了村民们的团结抗敌，可谁想到村庄也成了火海，而这一切的幕后黑手居然是冲过来帮忙的骑士部队。听着他们那些冷言冷语，看他们那副看不起男主的样子，作为亚人的小雅勇敢拔剑，为男主的尊严站出来。就在双方对峙最紧张的时候，男主严肃的表情突然变了，因为魔物又来了。虽然不喜欢那些骑士们的嘴脸，但男主的盾还是挡在了他们的前面。加利让他们赶紧整顿队形之后，再加上其他3个勇者的发力，血色的天空终于变得明朗，久违的蓝天显得格外迷人。跟那些准备庆功宴的勇者不一样，男主看到的是战后的一片狼藉，胜利的代价让人心痛。每个幸存的村民都在向他致以最深的敬意，他们能做的只有强化自己，减少牺牲。但命运的时钟是不会停的，第3次浪潮还是会按时到来。男主觉得这决斗挺搞笑的，明明是个庆功宴，枪勇看小雅为男主吃东西就不乐意了，站出来说教，说勇者居然压迫手下。看着明明嫉妒还歪曲事实的枪勇，男主真是提不起劲儿，本想躲着这种小人得了，谁料事情越闹越大，国王居然亲自出面，硬是让他们决斗，还把小雅抓走当人质，这不是明摆着逼男主上场吗？这种情况下，男主只能硬着头皮上。更没想到的是，看台上观众挤得满满，教皇和国王真的来当裁判了。比赛在这种有目的的气氛中就宣布开始了。面对枪勇的攻势，男主也就不客气了，当枪刺不穿盾的时候，就到了盾反击的时候了。谁都没料到，看似软弱的攻击里藏着男主的杀手锏。这些小魔物虽然伤不到人，但配合男主那讽刺的话，直接把枪勇气炸了。这正中了男主的下怀，盾牌一下子释放出双头魔狼的绑缚技能。紧接着，男主趁机打出了气盾，正好打在枪勇身上。就在这时，男主把魔物藏在变成牢笼的盾后面，直接把枪勇关进去了。这一连串的盾击，观众都看呆了。比赛的胜负已经明了，男主终于挣脱了束缚他的牢笼。只见那枪手勇者依然顽固不化，男主打算给他一个小小的惊吓，谁知在他准备出手的瞬间，一阵看不见的风魔法将他打倒在地。那卑鄙的女人又一次偷袭了男主，枪手勇者一见有机可乘，迅速站起身来，准备重返战场。正当男主站立不稳时，枪手勇者使出了他的杀手锏，一道粗壮的雷电直击男主。就这样，他倒在了这场阴谋与诡计之中。枪手勇者摆出胜利者的姿态，男主用仅剩的力量让他再次站起。但出乎他意料的是，那么明显的作弊居然无人察觉。国王更是不要脸的宣布枪手勇者胜出了。原本困惑的男主在得知那女人是国王的女
而后，所有被误解和陷害的记忆如电影片段般在他的脑海中回放，让男主恍然大悟，原来一切都是早有预谋的。他不过是个被利用的棋子，明明只吃了1碗粉，但所有人却指责他不要他给2碗粉的钱。男主只是在寻求一个公道，愤怒让他的盾牌冒出了黑烟。面对这种力量悬殊的对决，男主只能眼睁睁看着小雅被那个魔法师消除了奴隶印记。当系统提示契约已解除，男主只能听着小雅说出那仿佛告别的话语。他用尽全力投掷出似乎带着诅咒的盾牌，但命运似乎还想继续跟他开玩笑，那盾牌又一次自动回到了他的手臂上。既然这世界如此不公，他为何不选择走上黑暗之路呢？这一巴掌打的是真的解气。世上就是有那么几个人自以为什么都对，还老爱瞎猜别人的心思，觉得人家心里没好货。得亏有小野在旁边，给了男主心灵上的慰藉，不然你们这些龙套估计这一集就要收尾了。温柔的话语再加上对他那份信任，你最棒了，让男主从黑化的边缘拉回来，画面太美。但我就想问，能不能不抓那女孩换我上？这场闹剧就这样完美落幕。态度一变，你会发现世界也不一样了。男主现在虽然在吃小野用残菜做成的汉堡，但他觉得味道回来了。皇冠这边，国王开始派发奖金，谁知道他又耍小动作，想把男主最低保障金搞没。虽然以前是猪队友，但这回公勇和剑勇还是站出来说了句公道话：你们那套狡猾的伎俩我们可没瞎，男主还救过村子呢。这番话一出，国王到底也想要点面子，就没再折腾那最低保障金。男主重生后整个人焕然一新，转身就帅气的走了，真是个不懂风情的直男。小雅示范着单手画圆，伪装成奴隶上的数学老师，又重新画了个奴隶符文。那曼妙的身姿，他居然视若无睹，只顾着研究那破盾。奴隶商实在忍不住了，感觉自己亏大了，巴结男主想要涨价，但男主哪那么容易被占便宜？数学老师变奴隶商人，又开始推销扭蛋了，说不定能抽到普通陆金鸟，或者幸运中个大奖龙族，买的多还能打折。于是男主就买了一枚，可能是心态改变了，好运也跟着回来了。出门买东西遇到的都是他救过的人家，这位大爷非得不收钱，那位大妈还送来魔法书。这样一来，男主得到不少免费的好东西。果然霉运之后就是好运连连，买的扭蛋当晚就开出了奖，里面出来一个小粉粉。于是男主就开始了带娃生活，在他的仔细照料下，小粉粉很快就长成了大粉粉。在第3次浪潮到来之前，大粉粉已经可以当坐骑了。这陆行鸟跑得飞快，男主很满意，给他起名叫飞洛。可就在这时候，强有一些人来到了村子，宣布他们开始接管，薪水收鬼的吓人。这些的男主也忍不住要去理论理论，他们俩吵得不亦乐乎。忽然一帮神秘人出现在女人面前，女人看完卷之后，突然挑战男主来一场单挑。这女人真够狂的，居然提出来比骑龙。男主还没拒绝呢，飞洛已经迫不及待想要上场了。看飞洛那双眼睛里的斗志，他知道没得商量，只能接受挑战。所以比赛还是在这种天差地别的条件下开始了。真想对枪勇说：“你也太能作了吧！”没事，还让他放狠话。谁知道飞洛根本不鸟他，一脚踢得他飞上了天。这一系列操作让这对心机组合都在屋里偷笑。比赛正式开始，谁跑完3圈就赢。比赛一开始，男主就发现了飞洛的特别之处，简直就像是四蹄生风，对手只能跟在后边吃土。看这势头，女人又耍滑头，以为一个地洞陷阱能搞定男主。没等他的手势完全放下，男主就又起飞了，恶狠狠地追上去。他那些卑鄙伎俩又来了。飞洛被施了延退魔法，这回真的彻底怒了，直接切换到了狂暴模式。强勇听见动静回头一看，直接满天尘土，男主又一次赶上来了，连点机会都不给强勇，一溜烟超过去了，直接把他们甩到后面吃土。最后一圈了，他们觉得可能加个急速就能甩开，但飞洛哪里给他这机会？在最后一个转弯，男主用了个空气盾技巧，一个漂亮的侧滑加速，又赶上去了。冲刺的瞬间，飞洛靠着那一点点优势，最终抢先一步到达终点。比赛终于结束，飞洛的成长真让人惊喜。虽然我们赢了，但强勇的脸上明显不服。男主就挑眉提了提他之前受伤的地方，这下强勇快速回想起了那疼痛。男主帮村民们解围了，知道他们手头紧，他就要了辆飞洛喜欢的马车，结果意外看到了我们的女主晕马车了，是小雅呢。知道不能马上出发，男主只好选择在这休息，安顿好小雅，他们就这样进入了梦乡。一早就被紧急的声音叫醒，睁开眼睛看到小雅那着急的样子，男主赶紧打起精神，手却不小心摸到柔软的一团，仔细一看，这怎么回事？飞洛变萝莉了。要是妹子说饿了想吃点什么，别轻信，因为飞洛的一小口，武器店老板都差点打消了找媳妇的念头。这叫一小口。男主一看奴隶商的乐呵的样，心里就咯噔一下。果不其然，奴隶商夸了夸男主那超强的幸运光环，但接着就是坏消息。原来飞洛是怒行鸟的王后，那家伙一露才美的真面目，想要收服那得加钱，加钱还是得加钱。男主又被割了一刀，符文终于刻好了。飞洛的属性一看，男主直呼赚大了。可飞洛每次变身衣服都得报销，这就是他来的原因。武器店老板给了一个线索，他们找到了裁缝，结果裁缝得用魔法线来做飞洛的衣服，没办法，只能去找魔法师。可魔法师现在一个都没有，男主只好开启跑商生涯。第一单生意是送药，谈妥了价格，男主展示了什么叫顺鸟快递。药送到的时候，男主又看到了新商机，提升药品的质量。钱到手后就开启了全套跑商服务。在这过程中，2个小萝莉开始了
了争宠。男主听他们争谁大谁小，只好选择性撤退。我把你们当女儿，你们怎么惦记上我身子了呢？今天得护送个珠宝商。谁想到山路上，老子的戏码又上演。此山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，想过去留点买路钱吧。一帮山贼嚣张的很，男主还在担心怎么打，小雅就来了个火系大法，菲洛也不甘示弱，来了个风系龙卷风，这山贼们顿时就怂了。面对这帮不长眼的家伙，男主灵机一动，发财先修路吧，想发横财搬宝库啊！这群山贼的宝库直接把男主搬空了。珠宝商人感激涕零，传授了男主鉴定术，还透露了自己的人脉。男主这下了解到其他3位勇者的动态，重点是找到魔法师的线索。拿着信息，他们开始了寻宝之旅。不料这里的怪物不简单，能激起人心中的阴暗面。好在魔法师有应对的招，菲洛一顿操作猛如虎，那只怪兽蝙蝠就被解决了。他们又踏上了征程。菲洛给了个提示，在满是魔法师的洞里有个狮身蛇尾怪守着这个地方。我叫叶，大伙都是觉得我这狮身蛇尾挺吓人的，这儿才明白啥叫真凶残。这女的不由分说直接对我下手了，我一脚把她踢开，想问问咋回事，结果一顿魔法轰炸接踵而来。我抓住男主，正想问他们来者何人，我这帅脸上又挨了一脚，刚把男主吓跑的我心里现在可慌了。那女的又悄咪咪的靠近了，我正准备吓唬她，那拿盾的男人掏出个扩音器，他们居然堵上了耳朵，让一只鸟儿学狮子吼。我这头脑一片混乱，就被3人合围了。我到死都没弄明白他们为啥要整我，直到死到临头才搞懂，男主就为了一小块魔法石。哥们儿，你早说呀，我这魔法师多的是。菲洛总算穿上了新的制服，萌得不要不要的，连小雅都嫉妒了。男主接着跑上，听到小雅一声呼唤，他们发现了前面的村里到处都是藤蔓，进村一打听，村民全被藤蔓缠上了。男主用盾一分析，问题立马就解决了。就好村里的所有人正想走，村长拉着男主求帮忙，原来枪勇也来过。这村子闹饥荒，从遗迹里弄来奇迹种子，种下去后，谁知道长得飞快变植物了。本以为植物能猖狂到哪儿，3个人轮番上攻，一下就轰翻了他。谁知道这植物就能自我修复。男主赶紧掏出钥匙给小雅，让菲洛跟他们一起往植物体内灌。这俩姐妹眼神一碰，气得火花都冒。菲洛觉得小雅是故意让他栽跟头，就整了个套，让小雅被植物绑了个结实，在下面坏笑着看戏。看药水，这段植物一点用都没有。男主灵机一动，想出了招，他慢悠悠地走向了植物，等自己被缠得严严实实，他要试试那一招有没有效。药力一提升，植物就开始枯萎，然后就见他大片大片倒下。男主的计策打成功，事儿刚完，结果俩女的又因为捡果子吵开了。男主研究了一整夜，终于搞出了新的种子，植物改造，随着晨光洒在菲洛脸上，希望之种终于开花结果。村庄就靠着改良种子摆脱了饥荒。那死去1个月的巨龙突然抖了下，4散的血肉都回流到身上，他仰天长啸，发出复仇的怒吼。看男主处理户口时当场傻眼，撞见了僵尸龙这档子事儿，心里对那个贱勇直接翻白眼。人家杀完龙像没事人似的走了，留下的尸体还在引起瘟疫，村里人快挂光了。男主跑上刚好路过这儿，打算办完丧事顺便赚个好感的男主，谁知道运气这么差，碰上了龙变成了僵尸的乱子。本想溜走的他们突然见到菲洛像脱弦的箭一样飞起，他和龙那是势不两立的仇家，直接冲上去把那个龙揍了个正着。菲洛那架势让男主也打起了12分的精神。那僵尸龙毒气一喷，男主拿盾硬顶还好，小雅却吸进了毒气。男主一心二用照顾小雅，菲洛自个儿又扑上去了。男主正想喊菲洛回来，却看到了让他心疼的一幕，菲洛的血顺着龙嘴角滑落，就这样被龙给一口吞了。随着黑毒气再次扑面而来，男主心里也跟着一片漆黑。他和菲洛的点点滴滴像幻灯片似的在眼前闪过，那种失去亲人的感觉又来了，痛到骨头里的感受。男主心里全是那些不爽的情绪，不服、不甘心，还有对力量的渴望，让他手里的盾牌都变了样。原本的生命之盾变成了黑色的诅咒之盾。既然这个世界这么不讲理，那这回就让他们尝尝厉害。男主的眼里红光越来越浓，开启了他的黑化之路。这突变的一切，小雅在前头完全没注意到。就在他想拉男主一把的时候，龙爪子已经朝他砸下来了，尘土飞扬，小雅感到心都凉了。就在想是不是朋友都没了，男主却突然站起来，身上爆发出了各种不认识的新招数。这股力量是男主一直梦寐以求的。现在他的盾牌里满是诅咒的火焰，男主脑子里只剩下了想要战斗的冲动。眼前那只庞然大物的僵尸龙，在他看来不过是个大点的家伙。就在他差点沉迷于破坏的念头时，小雅像救星一样，又一次把他从失控的边缘拉过来。只是这次他自己受了诅咒盾的伤，看着清醒过来的男主，他就这样静静地闭上了眼。男主怎么用治疗术都没用，小雅的伤好像治不好了。这时僵尸龙又凑过来找麻烦，结果被诅咒之盾来了个狠的，诅咒的火焰在他身上燃起来了。男主回过神的时候，只听到龙惨叫一声，就直挺挺地栽倒了。这一下战斗总算告一段落，男主自己倒是没啥事儿。这时候只见到龙的肚子动了动，菲洛好好的滚了出来，他们都惊了。刚才不是看着他满身是血被吞下去了吗？谁知道他居然说：“哎呀，那不过是我偷吃的果实汁。”男主虽然拿到了报酬，但心情一点也不好。小野的伤是被诅咒造成的，听说得去王都用圣水才行。菲洛想逗男主笑，就拿出了战斗中
中他吞下那块龙筋，男主这才反应过来，这龙筋便是买米洗干净吧。盾牌一血受了龙筋，一大早男主决定要返回王都。他跟小雅说了这些，都乐得合不拢嘴，正打算出发。菲洛发现远处的草地有点动静，他们看见了一个可爱的小妹妹，不过她被一只陆行鸟给吓得跑了，就留下小妹妹一个人。男主后悔死了，怪自己为啥要在外面谈事。小妹妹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陆行鸟，轻轻松松一块肉干就让菲洛对她俯首称臣了。看他们俩玩那么欢，男主决定让菲洛好好享受一下。他们先去买点东西。到了晚上，玩累的菲洛还带回来小妹妹，原来小妹妹叫小梅，跟护卫走散了。听男主说要回王都，就想跟着一起去。看着小梅那求助的眼神，男主只好答应了。回王都的路上，大家都玩得挺高兴，但到了晚上，男主发现出大问题了，小梅的衣服扔地上，人却不见了。男主还以为菲洛把她吃了，正想帮她掩护呢，结果吵架的声音把菲洛给吵醒了。结果小梅居然躲在菲洛的羽毛里睡得正香呢。这事儿看得小雅也心痒痒，摸了摸，舒服的直接睡着了。男主看着这俩，只觉着菲洛的羽毛怕不是睡觉神器啊。菲洛把小梅送走之后，咱们在教堂捞了点圣水，才出来就有士兵喊我们。男主心想这一下麻烦了，赶紧带着小雅溜了。为了安全，分头行动才是王道。以为终于摆脱了尾巴，谁知道枪勇的家伙蹦出来了，像疯了一样对男主发起攻击。这才明白这家伙迷恋天使，他居然看上了我们的小菲洛。正想解释清楚的男主看见他裆部的保护板，就忍不住拿他开涮。结果枪勇气急败坏，更凶狠的攻击起来。国王的闺女也爱凑热闹，举着鸡毛当令箭，还宣布这是公平的对决。还好小妹及时出现了，阻止了他那傻乎乎的姐姐。谁想到她居然是国王的次女。枪勇一看小菲洛的形势，马上一副讨好的嘴脸。男主在这异世界受了骗，对谁的话都不信了。小萝莉小梅想合作，被他直接冷脸拒绝。那些曾经并肩战斗的战友们也想加入，男主就提出了个很苛刻的条件，要他先完成这个要求。得知国王又在捣鬼，不让他们转职，于是就从良心奴隶商那儿打听到情报，得知可以去亚人国家转职。奴隶商看男主这肥羊，推荐给菲洛装上铁爪，说是能快点帮我们到亚人国家。但我看那玩意儿不就是锋利的马蹄铁吗？在武器店老板那儿，男主终于得到了镶了龙晶的装备，还有一帮愿意跟随他的小弟。男主乐坏了，让他们自己花钱武装自己，因为浪潮就在24小时后到来。看男主备足料片和装备，我还误会他是那种超级谨慎的人。浪潮的倒计时越来越近，男主他们准备的差不多了，快要打起来了。在那场挡浪潮的苦斗里，居然冒出了幻海婆婆这样的民间高手。得知是男主治好了他，男主甚至开始想着将来要不要卖大力丸赚钱。确保村民们都安全后，男主和队伍匆匆赶往下个战场。起初我还以为天上的是九龙拉罐的大场面，仔细一数，原来是仿造版的八龙拉船。菲洛一跃上了船，看到枪勇和剑勇都不太给力，这么多人对付铁钩船长的手忙脚乱。枪勇就更不用说，整个人就在那乱舞棍子。看不下去的男主跳天而降，立刻开始重新安排队形。团战的时候不要盾牌，现在知道后悔了吧？侦查完铁钩船长的属性之后，男主让小雅释放光系魔法，那魔法亮得跟信号弹一样，把天空都照亮了，也显露出了魔物的真身。不多废话，小雅一剑就干掉了魔物，剑勇也跟着学，终于把这次浪潮的 BOSS 给逼出来了。次元噬魂兽，看到这家伙的属性，大家都傻眼了，因为他太强了，3个勇者的大招打上去都像挠痒痒，可一口气就差点让勇者团灭。虽然菲洛能用风魔法慢慢削弱敌人，但这招也撑不了多久，所以男主对小雅说，是时候展现真正的技术了，这次可别拦我。得到小雅的点头后，男主激活了愤怒之盾，这回的感觉完全不一样，因为盾牌里镶了僵尸龙的龙晶，愤怒也随之爆发，升级版的盾牌伤害更厉害了，愤怒的诅咒之火又燃了起来。就在男主正在和噬元兽较劲时，小雅也把那几个发呆的勇者叫醒，盾牌都准备好了，你们还不快输出？这回终于打出了默契，看形势差不多了，小雅要把吊绳的男主拉回来。苏醒的他可能是去隔壁学了一招天狱门，按照师勇的招式把噬元兽给困住了。刚尽全力解决噬魂兽的男主突然感觉到不妙，因为船上竟然又来了第2只。原本正以为游戏难度升级了，正打算再战一场时，船杆上突然降下的金光变成了利刃。原本大家费了老大劲儿才干掉的噬魂兽，现在却轻而易举就被解决了。只见一位穿黑和服的少女轻轻落在船上，大家还猜着少女是哪路神仙。只听她说：“看你们这打打杀杀的，我还是快点结束你们吧。”言归正传，浪潮的噩梦难度上线了。男主盯着这个数值未知的少女，明白这才是真正的对手。听到少女的挑衅，3个人直接行动起来。虽然攻势看起来很猛，但是连他的衣角都没碰到。等到少女反击，得说句实话，这帮男人真不怎么样。男主也知道这下麻烦大了，急忙喝药补血开技能。然而小雅和菲洛的组合招在他看来跟挠痒似的，无趣狠的少女一下打断了小雅的佩剑。终于轮到对男主下手，看他还站着，他倒是挺期待看到火焰盾牌。男主拿到小雅的同意就变身黑化了，但那招以前厉害，现在对少女来说就没那么闪亮了。他轻轻一挡就把男主黑化的攻势化解了，铁扇一合成了利刃。少女挺吃惊，男主居然挡下了那一下，这些的更激动了，想看看男主的底牌。盾牌牢笼绝技刚解决了噬魂兽，
现在却奈何不了少女1秒钟。男主招数用尽，不知咋办。飞船这时候开始下降，少女说时间到了，男主没多想，让小雅使出光魔法，天津饭版的太阳拳又亮了。趁着这瞬间的空档，男主决定撤了，保持距离的远程攻击已经没法威胁到我们了。当下最后一轮攻势，男主终于逃脱了，少女飞身回那血色漩涡，第3轮战斗也就此画上句号。但男主一点也高兴不起来，他回村后开始琢磨，为啥屏幕角落会有倒计时呢？少女干嘛这么执着于战斗？前面的路怎么走还不知道，但那股深沉的无力感逼得男主赶紧变强，不然下回就真没命了。男主万万没想到，国王看完录像竟然不要脸皮的来讨教，看国王那副德行，男主这得直接爆了，跪下来求我，教你不就得了？现在男主可不是刚到这儿的菜鸟，他的实力最让围着他的兵不敢妄动。男主不想再应付国王，转身就走，谁成想国王又来威胁，但这回国王算错了，小雅太懂事，知道男主要带他们去转职，直接拒绝了再买剑的提议，出门得省着点。车上男主才打开武器店老板的信，才明白什么叫潜藏的富豪。店老板说是寄点小礼物，不管是盾牌啊、饰品啊、小野的剑啊、魔法剑啊，每件都值1大笔，还给小菲洛配了专用手套。在大家还在自在的快乐中，一个声音让男主脸色一变，小梅公主开着马车追上来了。男主无奈只得停下来见她，谁知小梅劝他回头不成。男主瞄到敌人手里的水晶，心里头咯噔一下，领头的士兵举剑冲他来势汹汹，可渐渐偏向的却是小梅。男主条件反射的挡开了这一击，这才听见敌军说出手挟持了小梅，原来又是个圈套。小雅和菲洛加入战斗，敌人露出得逞的坏笑。男主看着那帮演技超烂的逃跑士兵，决定不追了。阴谋在各国暗中蔓延，男主变成了邪恶的勇者，绑架公主的谣言四处飞。小梅的一箭双雕计划得手了，男主名声扫地，只能离开这个地方。他告诉小梅残酷的现实，跟着我才有活路。可是去亚人领地的路险象环生，到处都是戒备森严的士兵。正当他们遭遇敌人准备撤退，小梅不留神脚下一滑，虽然人没事，但已经惊动了敌兵。他们慌乱中跑到了悬崖上，为什么剧情总爱来个悬崖边呢？然后就是那烂熟的桥段，坏人得意洋洋的出现，这女人的无耻程度简直无法形容，竟然大言不惭地说男主的盾牌有洗脑效果，他妹妹已经被控制了。关键是这番话虽然勇者们半信半疑，但没法证明是假的。女人虚情假意的说要保护她的妹妹，但妹妹跟她一起长大，这的坏心思怎么可能瞒得过？所以她只好求助男主。男主为了洗清自己的冤屈，得赶紧救小梅。他们就这样开始了逃亡。趁对方一愣神，男主使出空气盾，开辟了逃生之路。菲洛差点就带着大家跑掉了，结果被枪友的炼金锁链抓住。看着倒地的伙伴们，女人想趁机灭口。小雅示意男主拖延时间，紧要关头，男主激发了愤怒之盾。而小菲洛看着冲过来的诸葛枪勇，借了自己的专属手套。正当女人用剑雨牵制男主的时候，从天而降的火球是他真正的杀手锏。但女人沾沾自喜的时候，被小雅的魔法剑穿透了身体。随着危机的解除，小菲洛也使出了天马流星拳。最终随着男主的愤怒之火，这场战斗也宣告结束。男主扔下3勇教的标记，让剑友他们去查查这究竟是什么阴谋。他发誓这绝对是英雄救美的情节。面对小梅让他改口称呼的请求，男主觉得有点奇怪，但一向自视为正式的小雅却嗅到了危险的气息。现在可不是内斗的时候，国王的大女儿为了逼他们露面，竟然不惜放火焚山。他还命令那个狗腿的侍卫长把责任全推给男主。谁能料到他心这么黑，前面的路堵死了，只好掉头。现在城里到处是他们的通缉画像，男主没法去亚人的地方，就想起那次女王的手下来找他谈判，决定还是去见一见。在去王城的路上，经过一个地方，小梅说地主可能会帮忙，他挺照顾亚人的。一开始看地主笑眯眯的，我还以为他会出卖我们，救人的地主人超好，大家被安排的妥妥的。看男主晚上还在警戒，小梅心里不是滋味，她觉得这是不信任他朋友地主的表现。小雅为了缓和气氛，主动替男主守夜，谁知道这让小梅意识到他和小雅之间的差距。小梅在花园找菲洛倾诉，问为啥男主看不上她，但她找错人了。菲洛那天真的回答让小梅羞得脸红耳热。小雅很久没做噩梦了，但看到从天而降的亚人奴隶，又想起了不能忘记的痛苦。在惊醒的时候，听见男主带来了坏消息，士兵把地主抓住，还派人搜庄园，还好仆人及时把他们藏起来了。士兵来厨房盘问的时候，小梅出来阻止了他们的粗暴。这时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，躲藏的小雅气得牙痒痒，尾巴狠摇准备拔剑，这说明他已经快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了。这个人和国王是哥们儿级的贵族，他想让小梅告诉他男主藏在哪，但小梅死活不说。为了救伙伴们，他决定跟贵族回王城，可这贵族只是装装样子，让他先到他家休息一下。小梅那救人心切的样子，男主都看在眼里。男主的几句话让小雅冷静下来冲动。他们出来一看，家里乱七八糟，菲洛人间蒸发了。男主急中生智，用了奴隶符文，找到菲洛后也知道了真相。小梅让菲洛玩捉迷藏，这为了藏起来别被找到。知道小梅被抓，菲洛急得不得了，想去救人。此时男主前面有2条路，要么抛弃小梅，要么去救。但看到小梅之前的举动，男主选择了救她。在那面绿色的和平旗帜下，亚人小孩无忧无虑的玩耍。小雅的好闺蜜跟她说她想嫁给盾之勇者，谁知好景不长，第一次浪潮来袭。小雅那天
年丢了父母，但他记得父母的叮嘱，无论如何都要笑对困难。小雅鼓励大家重建家园，让亚人的旗帜再飞起来。他们正憧憬着美好的将来，以为来的是援军，结果是更狠的敌人。和平的旗帜被踩在脚下，亚人被当作玩物抓去消遣。在那样的环境下，小雅和她的闺蜜互相鼓励，不管受多大的折磨，她还是面带微笑，因为无论多难，他们坚信盾之勇者会来救。那面代表和平的旗帜终将重现。男主的声音把小雅拉回现实，马上又要面对那噩梦了。但现在的他勇气十足，看见亚人们都在领主府前抗议，他们就趁机溜进了城堡。屋里的贵族正在逼问信盾勇的领主，小梅看人都不敢相信，这贵族真的太狠了。原来人家是强建公三勇的忠粉。正当贵族想对小梅也来硬的，菲洛他们及时冲进来了。那贵族竟然拿小梅当挡箭牌，不过坏人最终还是被收拾了。贵族们一爬起来就拿起鞭子，他那一套说辞个嚣张劲儿，小雅一言不发就走向他。小时候被他鞭打，自己无力反抗，这回小雅终于拔剑了。多少次梦境的复仇场面，现在真实的实现了。但小雅的眼泪却不自觉地流了，看着跪地求儿的贵族，这的剑可以轻易结束他的命，但他更想让他心里受折磨。只是没想到这贵族没啥良心，听着亚人的说教的还能嘴硬。贵族突然反击，小雅一时间没反应过来，贵族正想翻盘，小雅比他更快抽出魔法剑，直接刺进了他的胸口。恶有恶报啊！贵族一脚踩空，就这么从窗户飞了出去，就这么结束了他的恶行。小雅还有最后一个任务，她要回到曾经关她那个地方去找回她儿时的好闺蜜。地下室只有微弱的月光，到处都是刑具，这脏乱的角落，男主的心里充满了怒火。他们还是来晚了一步，闺蜜没能等到她寄养的盾之勇者，小雅只找到了一堆冷冰冰的骨头。好消息是，还有几个伙伴坚强地活了下来。正当大家准备擦泪撤退的时候，突然一道耀眼的光线划过，那个没死成的贵族居然还想利用三永教的力量搞事，想解封的魔物，这不就跟没头脑和不高兴学的吗？没脑子的贵族以为自己能控制得了，可真是太年轻太简单了。结果就是魔龙把他当点心，直接就被踩成肉泥了。看着那个巨大的魔龙，男主果断选择了先撤，但是没想到他们的一举一动都被魔龙盯上了。本想找个角落喘口气儿，结果发现这魔龙像是对他们情有独钟似的。小菲洛一看这恶心的龙族，又一头热的冲了上去。既然战斗不可避免，男主决定先把他引开城镇，这儿实在没地方使劲儿。小菲洛打得正欢的时候，小梅也发觉出了端倪，魔龙盯上了小菲洛，于是就把其他伙伴托付给了领主。男主他们开始了逃亡生活，这下好了，直接开启了追逐模式。魔龙似乎在说慢点跑，看他们装作没听见，魔龙就加速追上来了。男主他们一路狂奔到了湖边，讲起了西楚霸王项羽的故事。既然退路断了，那就只好来一场背水一战了。一准备好，魔龙就冲这边来了。那空气盾顶了一下就崩了，别提魔龙的压力了。单说那身子，小二他们使劲也动不了他，太结实了，简直像个活动堡垒。看对方没招了，魔龙一脚踏地，搞得地动山摇的，伤害全无效。男主没辙，只好想变坏。这时候一个声音拦住了他，天上突然出现了一个高级结界，五颜六色的陆行鸟从林子里冲了出来，整整齐齐围住了魔龙。魔龙焦头烂额的时候，湖水也沸腾起来了，湖里也冒出个巨大漩涡，水柱喷出一个巨影直冲云霄。哇塞，好大一只鸟！等烟消云散，小梅看到原来是陆行鸟女王，女王的气场太强了。魔龙这冲势猛的，他就抬脚一横扫，魔龙这几十米高的大高个子就懵了，被气得喷火。算什么？女王一挥手，火就灭了。不想再玩了，女王一变成光，搞定魔龙变成人了，变成个叫菲托利亚的小萝莉。三勇者那边按照咱们给的线索找到了三勇教的秘密据点，开始找线索，吃饱喝足。男主从女王那了解到，这浪潮不光在这个国家，世界各地都有。他这趟主要是来处理菲洛可能成为女王候选的事儿，但听说四勇者还没浪潮到就开始内斗，男主这才知道啥叫翻脸如翻书。女王说着要为了世界好除掉四勇者，笑死了。小菲洛脑门上冒出根呆毛。早饭时，男主还在想女王说的消灭四勇者是不是当真，结果他马上就明白了，女王用魔法把小梅囚禁起来，抓她当人质。面对大家的疑问，他让男主和其他勇者握手言和，这事儿男主做不出来，女王只好出声了，说为了拯救世界，只能干掉勇者重新来过，谁愿意被干掉啊？男主正想反抗呢，女王就让这的盾失效了。他又提了个新条件，让小菲洛跟他单挑，赢了就没事了。虽然搞不懂怎么就变成这样，但看到小菲洛拿起手套应战，男主也只能看着。本来四面八方都是魔法结界，明显是场正经比赛，但这打闹看着像逗小孩似的，这斗法简直不搭调。眼看菲洛在场里乱窜，男主只好在一旁指点，近战不行就远攻呗。这会儿小菲洛才想起自己还会点魔法，但对手等级比他高多了。男主想找机会趁女王不注意时偷偷行动，结果女王一伸手，他就被钉在墙上了。想偷袭？做梦吧！小菲洛现在拳脚不怎么样，魔法也用光了，就剩下嘴上说说决心。女王不等了，直接使出大招。男主在旁边给菲洛加油，让女王想起了过去。这时候受鼓励的菲洛突然变身，手套上闪现出新的光芒，变成了锋利的刃。两种力量在空中对峙，是锐利的矛头还是坚固的盾？菲洛摇摇晃晃地站起来，还得继续战斗。女王看着笑了，原来这都是个考验，她要看看
这位未来的女王合不合格。菲洛头上戴上王冠的时候出了点小状况，王冠变成了呆毛。晚上大家欢歌笑语，庆祝菲洛成了新女王，但快乐时光总是转瞬即逝。在大家安静下来睡觉后，男主和女王继续讨论那些没谈完的大问题。女王记起反抗浪潮有2条路，为了世界牺牲众生，或是为了人类勇往直前。记忆有点模糊的女王只记得她的主人选择了人类。男主虽然不确定未来会怎样，但女王在他身上看到了熟悉的影子。菲洛再出发时心情好极了，他又能开心的拉车了。到了最后的边境关口，男主突然头痛起来，男主头都大了。随着掌声，反派华丽出场。真是没想到这个总是笑眯眯的教皇竟然这么狡猾，他带着一大帮信徒大模大样的宣称他们代表光明打败黑暗，这剧情也太狠了吧，连千勇和王的女儿的死都要算在男主头上。不得不说，教皇的手腕和心计真是让人佩服。小妹听完计划的感慨，你这全魔术玩的，姐姐我真不行。看着人家的操作，早就盘算好了要如何颠覆国家。教皇装出一副忧国忧民的样子，你们一件正事没做，破事倒是干了一堆。看着强勇还傻傻的以为是男主害了他们，教皇差点没笑出声，把你们叫来是我搞错了，还是乖乖受神的惩罚吧。说完举起了圣剑，剑里也充满了信徒的力量。小梅急忙提醒男主，这是教皇已经发起了攻击。男主没多想就用盾牌挡下了，但他以为的全力一击不过是教皇的热身而已。圣剑一变成了圣枪，小梅脸色立刻变了，她认出了这东西。几百年前有人仿造了四圣器，能随意改变形态，以为那时就丢了，没想到是教皇在背后捣鬼。虽然武器集齐了4家族力量，但有个大问题，得有足够的魔力才能使用。这也解释了教皇为什么带这么多人来。强勇挣扎着想偷袭，以为能突然来个反击，结果人家早有防备。男主正在发愁解决方案，远方传来剑勇和弓勇的呐喊，他们的标志动作纷纷落在教皇的护盾上。这突如其来的攻势让教皇焦躁，原本以为去世的2人却出现在众人眼前。强勇问道：“你俩不是挂了吗？”剑勇心里那个气呀，以为他俩一加入形势能好转，结果并没有好多少。强勇也弄清楚了他们遭遇的事，他们通过男主的线索挖出了3勇宗的秘密，正巧被教皇要灭口，女王的特工营队来救场了。剑勇本想利用女王部队让教皇们动摇，教皇却轻松安抚了众人，走投无路的大家只能一搏。总有人自以为是，当3勇者意识到开团得有盾，他们才发现男主早就自己做好队伍了。这一下3勇者更不爽了，本来想让男主给个解释，结果男主硬气的回应：“先说你枪勇分不清黑白就忙着泡妞，还被人利用的团团转。”剑勇和弓勇也觉得男主说的在理，没想到这才是舌战的开端。再来说说你剑勇杀惯了不埋尸，这点常识都没掌握。还有弓勇拿着弓以为自己是英雄，完全不懂啥叫正义。你们3个以为穿越就能飘了，结果到处帮你们收摊子。现在男主可开心了，正想继续教育他们几句，教皇憋不住了：“我也算大反派了好吗？你们在这啰啰嗦嗦的，把我放哪儿了？”只见黑光冲天而起，然后变大坠落，所有人都看着，化为了坚不可摧的神圣教堂。而准备战斗的男主他们完全不知情，他们以为只是装备精良的部队，哪知女王今天给出了答案。原本在浪潮来临之前4国约定好，美国召唤一个勇者，但王被3勇教唬住，一晃就全召唤来了。女王只能去其他3国清理这烂摊子。3勇教还钻空子，利用国王讨厌前任勇者，趁机打压男主夺权。真相终于大白，女王希望男主作证，看他们父女为判决，洗清他背的冤屈。不过女王手抖露馅了，毕竟那是她的丈夫和孩子。男主再战的皇宫，心情完全变了，没料到审判会这么严。国王和公主带着锁链被带到了众人面前，女王为了洗清男主名声，亲手给女儿刻上奴隶印记。这下她再也说不出谎话了。审判开始，女王问个不停，女人再怎么辩驳，一撒谎，奴隶印就让她电得直抖。这回旁边的3个勇者终于看清了她的真面目，连国王都不敢相信自家女儿居然想害死亲妹妹。真相被传到全国上下，大家这才明白盾勇原来是被冤枉的。就算是受过伤的国王，此时还是固执的认为盾勇是个大魔头。看这么死心眼的人，女王只好下令立即执行。刑场上人声鼎沸，见到快要被斩的2人，男主想起女王那抖动的手，此时没人会出面求情。女王护着命令的手，但看要将要落头的2人，女王还是眼一闭，手却不自觉摸向了腰后。关键时刻，男主还是站出来了，所有人都看着他夸张的演出。他决定用另一招救这妇女。女王见机行事改判，最终救了他们。3勇变成了4勇教的平等。看着男主背影远去，小妹子那埋怨着他的冷漠。女王这时才说出实情，如果男主不站出来，她准备自尽来救丈夫和女儿。谁知道男主穿越到这世界，遭受了多少不公，被人算计失去了一切，只身一人穿着5铜币的披风，像丧家犬一样离开了这国土。但今天他再次离开这个国家，人们在路上热烈地欢迎他，士兵们都向他敬礼表示尊敬，朋友们纷纷祝福他，连曾经高冷的小萝莉也说了声谢谢。这个男人用自己的力量取回了曾经失去的一切，大家都记住了他的名号——盾之勇者，岩谷尚文。他现在面对巨大的挑战，不再退缩，不再害怕，因为他知道身边有值得信赖的同伴。但这次转职似乎出了点小状况，看着伴侣们升级了却不开心。男主明
白是哪里出了问题，可能是那个呆毛搞的鬼，导致他们无法选择职业。女王一听说陆行鸟女王，男主都要笑疯了。她终于懂得了，母女俩都对陆行鸟痴迷不已。晚上，女王举行了隆重的晚宴，但小雅独自发呆。她不知道男主正忙于开会。女王为了表达歉意，向勇者们泄露了升级圣地的消息，说不久后就能进入。看着男主一脸蒙圈，其他3个勇者又开始炫耀知识了。这时，小梅跑过来跟妈妈报告，她的傻姐姐又干傻事了，又在饭里下毒，现在已经被奴隶印记惩罚了。女王借此机会，期望勇者们能和睦相处。终于，她明白了男主的难处，因为这3个家伙还是一副自以为是的样子。她决定揭穿3人的幻想。上回的浪潮下，3人联手都被打败了，下一次浪潮来临的话，你们3个是肯定死定了。听到这个预言，3个勇者把希望都寄托在男主身上，想知道他是怎么变强的。这3个勇者的跟班也跟他的主人一样，在酒会上跟小雅大打出手，但现在转职完的小雅只想立刻干掉这些捣乱的家伙。即便如此，男主还是提议大家分享情报，他愿意讲自己的经历，但得先听听其他3个人的秘密。听了他们说，只要摸摸同属性的装备就能增加属性，连装备吸收的材料能制药，还有随心所欲的传送技能，男主都惊呆了。原来自己手里的资源这么宝贵。但随着3个勇者讲的越多，他们又开始吹牛皮，就像外面的跟班打得越来越凶，3个勇者也快要动手了。男主实在受不了，直接走人了。第二天，听说那3个勇者已经去圣地了，男主跟女王和小梅告别，也踏上了前往新圣地的冒险之路。岩谷尚文的决定让卖武器的老板大骂：“喵了个咪呀，兄弟，咱们俩还有送披风的情谊呢，现在你怎么这么不地道？”男主搞懂了盾牌的正确用法后，那3个捣蛋的鬼居然把武器店老板的盾牌全都复制了一遍。男主在去圣地的路上，盾牌也得到升级，变成了噬魂盾。小雅想绕路一下，等他回家给老家父母上个香。那边的男主在夕阳下望着村庄，心里不知道怎么就有点酸楚。事情办完以后，小雅向村里人挥手告别。就在决定前往圣地之前，他鼓足勇气问男主自己是不是会离开这里。他只是明摆着表白呢，还不快点回应？而面对认真的小雅和小菲洛，男主向他们承诺他不会走。他说这世界留给那3个笨蛋，他还不放心。但小雅他们还不知道男主内心真正的想法。到了女王说的船屋，看着那3个不知道班次、傻傻等船的家伙们，男主庆幸自己智商还在下。登船见到了红发男子，介绍完之后，男主明白为啥红发人都那么爽快。红发男子听了男主的名字，完全没把他跟那个臭名昭著的队友扯上关系。男主只能自己忍着，毕竟他在外国的名声还没洗白。本来是想找到那3个勇者，告诉他们要合作，盾牌才能显现真正的力量。没想到这3个家伙竟然晕船。男主一谈到重点，他们就开始难受。很快报应来了，被鱼砸中了。意外发现陆行鸟小菲洛居然会游泳。看到这情况，男主也谈不下去了。正巧红发带的妹子找到他，原来是要请他帮忙做宝石。看到那些价值连城的材料，男主二话不说就答应了。船终于靠岸了，看着小雅蹦蹦跳跳的样子，男主对她的体质好奇不已。他竟然不晕船，而其他3个家伙就倒霉透顶了，遭遇晚上的风暴，他们只能躺在担架上受罪。男主的运气还真是好，到了岛上了解规则时，居然发现了4勇者雕塑，还把宝贵的传承交给了小菲洛。这时红毛找到了男主，提议一起组队打怪升级，一眼就能看懂他团队作战。组队的时候总是先找盾牌，但急于提升实力的男主决定先开始刷经验。最棒的升级就是找个无人的角落，独享打怪的乐趣。看着经验值飞速上涨，心里那个爽啊！但总有讨厌的事发生，比如有人过来抢怪，3个猪一样的队友挤在一起，真是够烦的。但男主没心思跟他们争吵，换了个地方，他们开始刷 BOSS 了。圣地的确是升级的好地方，随着战斗的激烈，装备跟不上节奏了。好在男主有盾牌技能在手，只不过给小菲洛那个爪子确实太夸张了点。他们从白天刷到了深夜，就在他们习惯这种刷的生活时，没想到红发他们还会担心男主的安全，专门来岛上找他。表面上男主还是一副冷漠脸，但被人这么关心，心里头其实挺高兴的。大家在岛上的庆祝派对玩得很尽兴，那个强勇因为吃果子吐白沫倒地，其实不是男主搞的鬼，人家就是酒劲儿不够硬，只能猜到那果子里头全是浓酒精啊。那个欢乐的夜晚就这么结束了。第二天跟热血红毛一起组队了，他战斗的方式跟他的性格一样直爽，开打就完事了，战术啥的存在吗？把路上小怪一通乱推，男主教他们怎么高效打 BOSS， 这样愉快的团队升级也告一段落。听说男主明天要休假，小雅嘴上虽然淡定的说都行，但那激动的小尾巴怎么也藏不住，女人嘛就是这样。接下来就是放松时间了，小菲洛提议还在晒太阳的男主一起潜到海底去看看那红岛。正当他们准备套上潜水设备，却看到了小浣熊那可爱的泳衣，但脑子里想的是这泳衣能不能防水，而小雅却以为他在夸泳衣好看，于是一只大鸟领2个企鹅下海了。本来只是想随便探个宝，没想到他们在找到了岛上有浪潮预警的沙漏，最关键的是上面的倒数时间告诉他们只剩2天，浪潮就要袭来了。刚才还并肩战斗抗浪潮的好伙伴，转眼间却变成了刀剑相向。岩谷尚文此刻想问红发一个为什么，在发现浪潮就在眼前后，男主赶紧用技能回了王都，向女王报告了这情况。这反应速度可以说挺给力的。女王的指挥下，撤离工作忙得飞起，本以为昨晚的磨合没谈拢，今儿一见到
的红毛也来帮忙，男主心里终于落下了地。可谁知大战前夕，一看红发哥们状态不佳，沙漏里最后那粒沙一落，激烈的浪潮战就打响了。天空中怪鱼像雨点般落下，船上的兵哥们把木桶一倒，爆炸声中男主才懂得桶里全身的浓酒精果实，发现魔物也怕酒精，士兵们就开始精准开火。但巨兽魔物一出现，公勇那半路出现的剑法白搭，他开始朝船底发起攻击。这时小飞鹿和男主展开水下战，用嘲讽技能引住了魔物，接着像钓大鱼一样把他拖出水面。等候都市的众人趁机来了个狠的，可魔物吸收了所有打击，回了个更狠的回击，讽刺这帮人类之前只不过是跟他挠痒痒，大家都快撑不下去了。小雅带着那魔法的鱼叉给了魔物深刻一课，咱们的攻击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但随着酒精在海里稀释，越来越多的魔物恢复了，局势对人力越来越不利。小梅在战斗中被魔物抓了个正着，差点没命，红发及时赶到把他救了下来。援兵的到来，士气一下子就上来了。男主想和红发联手，有小飞鹿带队，两人的配合简直无懈可击。红发一口答应，男主又一次潜水用老招数，魔物又被逼出海面。这一次他们的攻击绝非小菜一碟，狂风切开了魔物的肉身，小飞鹿的飞踢把他的下巴打碎，最后硬吃了一记带着雷电力量的组合招，魔物的旅程画上句号。平静后，男主会去感谢红发，那些战斗力不咋地的勇者也来分一杯羹。红发随手一击，男主这才明白红发他们也是勇者。面对老朋友，红发还是讲了开战的原因。浪潮是世界融合的标志，异世界的勇者要通过消灭敌方勇者保护自家。第二季可能会有大神是真凶的说法，弓箭被击落，敌我勇者开打。跟这几个本方的花拳绣腿勇者比，红发的实力简直吓人。刚才魔物攻击都没怎么样的战舰，现在却被法师们一个技能打得稀烂，几个魔法就让对手哑火，看出他们不想为难大家。男主明白红发他们的真正目标只是他自己，因为控制浪潮的钥匙就是勇者，大家都不愿意打仗，但为了保护自己的世界都拔剑上阵了。战斗的背后充满了无奈，可是他们别无选择。小梅看男主打得辛苦，就让弓箭手再次驻守他去帮忙，战斗再次爆发。男主知道有备而来，没让红发占到便宜。红发没料到原来防守的盾还能变成攻击的利器，关键时刻是小梅加入战斗，让攻势更加多变。这下红发的攻击没那么轻松了，还得时刻小心小雅的偷袭，还有那突然冒出来的盾牌。最后在小梅的组合技下，红发终于暴露了破绽。但就在空气盾和小雅攻势之际，红发的反击刚好打了个平手，双方的默契配合都明白对方不是吃素的。突然一个让男主脸色大变的声音响起，最棘手的女敌人格雷斯出现了。男主最不想遇见的对手，偏偏他和红发站在同一边。男主重施旧技，上次的招数竟然让格雷斯刮目相看。但不止男主的进步，格雷斯失败后也没少练。就在男主忙着对付格雷斯时，敌人的咒语已经吟唱起来。面对他们的组合大招，男主只能用盾牌保护大家。格雷斯意外的是，他们无往不利的组合技这次没能发挥效果，看来得重新看待男主的实力。男主把噬魂盾的用法理清了，他决定单枪匹马对抗格雷斯，让小野和其他人牵制住敌人。他们一字排开站在船上，男主这次从格雷斯那得知了一个新的词——春暑气。面对格雷斯那强劲的攻势，这场关乎世界存亡的战斗，他只能施展普通的攻击技巧。他也是为了守护自己的家园，绝不后退。看他那誓死守护的决心，男主的心中就开始动摇，反思自己来到这个世界以来从未感受过温暖。他没有格雷斯那种为了自己世界不惜一切的精神。红发的声音打断了男主的沉思。格雷斯喝下恢复药剂，思考着自己究竟在保护什么。最后他激活了愤怒之盾，诅咒之火投向格雷斯。战斗愈发激烈，女王看着被火焰吞噬的战舰，不知道自己还能做什么。她发现了最头的弓箭手侍从，突然有了赢的希望。看着岌岌可危的格雷斯，头上出现了倒计时提示。男主意识到这是他最后的杀招，于是他又一次进入了黑化状态。他要在离开这个世界之前，用盾牌保护这些伙伴。侍从施展了风魔法，吹动木桶。男主秒懂，立刻将木桶击碎。高浓度的酒精果实液体溅到格雷斯身上。此刻被酒精熏倒的格雷斯站都站不稳了。红发感到这场战斗就此结束，虽然不想承认，但如果这事在俄罗斯发生，保证让男主明白赫文伏特加的战斗民族有多恐怖。女王宣布他们赢了以后，男主他们终于能轻松一下了。但在回家的路上，男主回想起陆行鸟女王的预言，终有一天战斗会逼他做出决断。小飞鹿的声音打破了他的沉思，原来那个弓箭手侍从因为他出色的表现反被同伴陷害，结果被莽撞的队友踢出了团队。所以我们的男主在故事接近尾声时又多了一位女性伙伴。第二天，男主带着小雅神秘兮兮的说要给他个惊喜。来到目的地的小雅惊讶的发现他们来到了他的故乡，驾车时他重逢了老朋友，这才明白男主的惊喜是什么。小梅宣布男主成为亚人区的新领主，现在那个亚人村落得到男主的庇护。在重建的村子里，他们见到了那些曾经帮助他们的人。小雅虽然真心高兴，但看着男主像是交代遗言似的，他终于忍不住说出了心里话。直到那一刻，那个直男男主才明白小雅的感受，他也许下了决心，准备和过去的世界恢
挥手告别。现在他只想做好盾之勇者这个角色。